大家好，现在来分享活力拍拍手小鸟的折法，请大家准备一张 A4 纸张，这是有颜色的纸，反过来是白色的纸。我们将白色纸放在桌面上，首先将纸上下对折，将纸左右对折。好，弄平。接着我们将纸向右折一个三角形，反过来向左边折一个三角形。好，这里边边有一个小三角形，我们也是要把它往内折进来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将这个纸把它打开，变成一个三角形。上面这个折到这里，折个三角形，往下折个三角形。好，接着这一点跟这一点折个三角形。好，右边一样，到这一点，三角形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将这个纸打开，中间这里有一个，我们将这个纸把它往上撑平，好，摆在桌面上，好，变这样的造型。接着这个纸这两张往下折下来，要折到这一点跟这个位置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将第一张塞到里面去。好，第二张塞到另外这一边，塞进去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将这里跟这一点折个三角形，折好反面过来，再折一次。好，接着将这两个打开，刚才折的位置把它塞进去，这边塞进去，包起来。接着这里大概2公分的位置，向上折一个三角形。好，折好以后，我们将纸打开，将刚才折的把它往中间包进来。好，小鸟的头完成了。接着我们折小鸟的嘴巴，折个三角形。好，将这个纸往内折进来。好，这样拍手的小鸟就完成了。我们将这个纸稍微把它压平一下。好，立起来。好，我们来示范它的动作。小鸟拍拍手，我们都是好朋友。哦耶！爱的鼓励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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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谢谢大家。